马上就要过年了，餐桌上不要总是大鱼大肉。我教你做一道草莓布丁，意意红红火火，做法简单，好看啊又好吃。首先把买回来的草莓放进盆里面，加1勺盐和1勺面粉，适量的清水给它清洗干净。加盐可以起到一个杀菌消毒的作用，加面粉呢是因为它的吸乳性强，可以去除草莓身上的杂质啊，还有灰尘。接着我们在锅里面倒入500克的纯牛奶，10克的白糖，开中火慢慢的把白糖熬融化了，然后再倒入30克的白凉粉。用了好多家，还是觉得这一家的口感更好，凝固性更强。有需要的家人们可以点击视频左下角链接里面去看一看。倒进去以后呢，用勺子啊给它加热搅拌均匀。等煮开以后，马上把火关掉，再轻轻的搅拌一下。我们等它的温度啊降到60度左右就可以了。等不那么烫的时候，把牛奶啊倒进盒子里。这里等凝固以后，我们在上面再放上草莓，并起锅，倒入300毫升的清水，10克的白糖，20克的白凉粉，同样给它搅融化开。煮好以后，等温度降到60度左右，我们再一起倒入盒子里面。稍微等一下，凝固以后啊，我们就可以切成小块了。大家看，晶莹剔透，真的是好看又好吃，大人小孩啊都喜欢，是不是非常的简单？学会了记得关注张厨，让您的年夜菜更加的丰富。